你居然趁我即将晋升之际投下如此杀手。天之娇女本不该有两个，既然已经有了我，何须有？只要你对今日之事守口如瓶，答应我此生不再回到元都，便可留你一命。你做梦！既然如此，留下你必成后患。从今以后，我的名字叫左青鸾，青鸾火凤，百鸟之王。我左青鸾才是乾元大陆上唯一的真命凤凰。这出场也未免太自带光环了吧。碍事。这打开方式不对吧？